我最近在追《八尺门的辩护人》，看到印尼移工到台湾工作，却在船上被虐待，渔工弱弱相残等剧情，心情真的很沉重。但也还是推荐大家赶快去看哦，也了解一下背后的真实案件。2015年的福次群号跟隔年的河春61号事件，共造成1名印尼籍渔工死亡，1名施虐的中国籍船长被杀。在福次群号事件之后，印尼劳工部也订定了法令，保护在海外工作的印尼渔工。近年来，对输入印尼移工的国家也要求工作环境跟福利要达到一定的标准。不过，印尼的人权组织却抨击政府双标，要求其他国家一堆，却不把自己国内的家事工当人看，一天到晚传出虐待剥削的事件。最夸张的是，一直到现在，印尼上百万的家事工竟然不受劳动法的保护。明明相关法案早在19年前就提出了，却一直躺在国会过不了关。这周开始，各大城市都有人权团体跟家事工发动绝食抗议，说要持续到法案通过为止。为什么一个保护劳工的法案，印尼国会要这样拖拖拉拉的呢？大家好，我是范琪斐，欢迎收看范琪斐的 Today 看世界。先来看印尼的家事工处境有多惨。有个住在爪哇的年轻女孩西蒂说，她去年录取雅加达的帮佣工作，原本期待能帮家里还债，没想到上工没几周，同事就去雇主那里告状，说她偷东西，从此生活就陷入了地狱。雇主不但以惩罚为由，把她用铁链拴着，甚至逼她吃狗便便，把滚烫的水泼在她脚上。其他帮佣也联手霸凌她。她每天工作21小时，几乎没时间睡，比雅加达的基本工资少了1半的月薪也被扣住。这样的生活持续了整整8个月，她终于受不了，逃回家。父母看到女儿头发被乱剪，全身烟头痕迹，双腿还严重烫伤，气得报警。最后，70岁的女雇主被判4年监禁，其他家人及帮佣都判3年半的徒刑。西蒂可不是极端的特例，还有人打扫稍微疏忽就被雇主脱光衣服关阳台一整晚，拳打脚踢更是家常便饭。人权团体告诉亚洲新闻台，从2015年到现在，有超过3000起针对雇主的投诉案，平均每个月33起。这还只是有通报的，像西蒂这种被关在家里虐待或不敢出生的人不知道有多少。但家事工可是印尼经济的重要支柱。根据印尼内阁秘书处的统计，2.7亿人口的印尼约有400万名家事工，人数全球第一，女性占3/4，10到17岁的未成年人则是有8万人左右。近年来，印尼中产阶级越来越多，对家事工的需求也更高，但主要的劳动法竟然没有一句明确提到家事工是正式的劳动者。代表这400多万人在法律上不算是劳工，薪水、工时也都是雇主说了算。尤其很多人住在雇主家里，就成了24小时的工具人。运气好的周休1日，有人甚至月休2天而已。一般劳工享有的保险、劳动纷争调停等权利，更是想都别想。被虐待的时候也求助我们，告上法庭，最多以基本的家暴法、儿童保护法轻判。其实早就有议员注意到这件事，并在2004年提出了家事工保护法，规范家事工的工作范围、雇主施虐的刑责、未成年人不得工作，以及工资及休假要白纸黑字写下来等。但因为倡议者怕引起太大的反弹，这条法案并没有规定一定要付基本薪资，只求一步步慢慢来，先承认家事工的劳工地位比较重要。都已经做到这个地步了，法案提出后就没有然后了。接下来的19年，议员偶尔会排进议程讨论一下，删减增修，然后又丢着不管。印尼总统佐科威2014年选举的时候，还把通过法案当作竞选承诺，但直到2年前，国会才同意批准法案，却被众议院领导层以行政原因当理由挡了下来。到了今年1月，佐科威终于受不了了，直接点名加速审议。3月时，众院终于把这条法案列入了优先立法名单，但到现在还是没有动静。
奇怪通过一个基本的劳工福利法到底是有多难？需要磨快20年，尤其执政党在国会席次超过80%，其他的法案几乎都是有提就会过，为什么可以拖这么久呢？有专家整理出3个原因：第一，没有政治利益，立法的政治人物都是上层阶级的人，搞不好自己家里就请了好几个家事工，当然会站在雇主的立场，希望法案对自己有利啊。以现实层面来说，通过这法案对各党也没有什么好处，毕竟家事工大多是社会较弱势的族群，与其为了这400多万票立法，还不如扣着讨好中上层阶级。第二，印尼普遍无感，印尼的家事工分工很细，很多家庭一请就是5-6个家事工，分摊不同的工作，像煮饭的人就只负责3餐，顾孩子的就专职把尿把屎，有雇主就说每个人都只做一点点事，不用给太多钱，而且包吃包住算仁至义尽了。很多人也不尊重专业，认为照护工作很基本，不需要特殊技能，谈什么福利。就连这一次的绝食抗争，除了人权团体跟家事工并没有引起太大的反应，不像我们报道过的印尼就业法案引发大规模的抗议，施压政府。第三，印尼的托付抚养传统，在印尼爪哇，很多经济条件差的家庭会把12到15岁的孩子送到有钱的亲戚家寄养，吃住跟学费都靠亲戚，但是孩童得做家事或在店里面帮忙当做回报，这听起来根本就是血汗童工吧？但是泗水国立大学的报告指出，这项传统的出发点是正面的，让孩子不愁吃穿，有书读，借着工作获取知识跟技能，而且接触中上阶级的人事物，长大后就有机会打破阶级限制。而且这种传统不像雇佣关系，很多人还是把孩子当家人看。但从法律角度来看，这就真的是非法童工。如果真的立了法，这些有钱亲戚恐怕都得要负法律责任。印尼国会议长就曾以担心抵触习俗为由，反对通过法案。法律人权副部长则指出，其他国家都没有这种雇亲戚子女做家务的文化，在立法的时候，这些当地的习俗都要考虑进去。但人权团体认为，这些不能当作拖延法案的借口，除了保障家事工在印尼的权利，也能当作准则，要求其他国家善待印尼的移工。而且，如果有工作有保障，不是更能把人才留在印尼吗？这话说得很有道理啊！很多经济学家都很看好东协国家的发展，其中又更看好印尼，因为年轻人口多，在西方国家纷纷转出中国，或是想要执行中国加一政策，就是不能全压中国，要外加一个国家避险的时候，很多公司就看上了印尼当这个加一。如果印尼政府不乱搞，情势对印尼是很有利的。将来印尼的经济发展加快，对家事工的需求也会更大。不改善他们的福利，让他们往国外跑，在我看，这政府真的很蠢。一个国家想要留住年轻人，就是要让年轻人觉得他在这里有未来。今天希望年轻朋友来谈谈，你觉得你的未来如何？留言告诉我。你如果喜欢这个节目，赶快分享给更多人看见。你也可以订阅 LINE Today 官方账号，它就每天把重要的新闻包括这个节目推送到你的手机里。万一错过了，当 LINE Today 国际栏目里面就我们所有的报道。范启别的 Today 看世界，天为你精选择国际话题，带你快速秒懂世界大事。明天是宗翰的小发明大革命，后天是凯莉的人物发进，我们周一见。